hey, 你喜欢一对二吗？如果你喜欢一对二的话，我们今天要评测的东西你应该会喜欢。Holy Land Lark 150，目前市面上最小的一对二无线麦克风，真的是最小的，因为就连最近出的罗德 Wireless Go 2都比它再大一号。但我不知道大家 care 不 care 就是大小这件事情，我个人是不 care， 我出门喜欢带大的，我都喜欢大的。但是以往我们在挑无线麦克风，不管是一对一、一对二的，我们 care 的点大概有四个：价格、音质、功能，还有续航。续航这件事情对我来讲尤其重要。你想想看，今天你跟你的女朋友或是跟你的摄影师到深山里面去拍vlog，就拍三个小时、四个小时，甚至个五个小时之后它没电，你就要再换成枪型麦克风，因为距离麦克风的远近不同，你的收音品质会有很大的差异。所以我个人觉得充电方式，我在荒郊野岭找不到插头可以插嘛，因为可以插电源啊。Holy Land 这次有一个非常创新的充电方式，叫做磁吸充电盒。这个东西可以牢牢吸紧你的发射器跟接收器，而在充满电的情况下，这个磁吸充电盒可以提供发射器跟充电器 2.5 次的充电电量。你看哦，它不会掉下来。我觉得这个真的设计超级好，因为这样子不但是我们外出很方便，收纳也很方便，你就这样卡在里面，然后其他的线材你 maybe 就直接丢你的包包，不像我们以往的还要在那边一个小袋子在那边塞发射器、塞接收器，超级麻烦。本身接收器可以有 7.5 个小时的蓄电，然后发射器有 4.5 个小时，也就是说带了充电盒之后，你出去外面一整天，你都不会有任何电量上面的问题。目前为止，这个充电方式我在无线麦克风里面没有看过，超级超级方便。然后在大家 care 的 maybe 就是音质，音质我用讲的永远说不准，所以我们到外面试试看。大家现在听到的声音是来自于 Lark 150其中一个发射器收录的声音，当然它是一对二的，所以我们还有另外一支麦克风。比嘎比嘎，哇操！哇操！两个麦克风内建的麦克风音质大概是这个样子，但除了内建的麦克风之外，它有一个 3.5mm 的插口，你可以直接插上领夹式麦克风。现在这个就是领夹式麦克风接上Lark 150后的声音，这个很主观，你比较喜欢哪一个你要自己决定，因为我个人是比较喜欢内建麦克风的声音，但是像我助理他们就比较喜欢领夹式麦克风的声音。你如果喜欢的是领夹式麦克风，你不用额外购买了，因为你拿到 Lark 150的时候里面就附送了两个领夹式麦克风，我觉得这点算是蛮贴心的。整个机身上面非常简单，就一个按钮，这个按钮你长压是开关，然后短压是静音，然后还有一个内建麦克风以及一个 3.5mm 的插孔，两个指示灯，一个指示灯是连接灯，就是有连接到或是你被 mute 掉的时候它换颜色，另外一个是麦克风分别灯，一个青色一个蓝色。接收器上面有两个旋钮是用来调整个别麦克风的音量的，然后青色就是青色的麦克风，蓝色对应就是蓝色的麦克风。它有21个档位，从0到20，你可以根据你自己的需求来做调整。在无线麦克风里面应该算是档位非常非常多的。然后中间有一个液晶萤幕，会显示你现在的混音模式、接收器的电量、麦克风的电量、麦克风的讯号以及麦克风的音量。上面还有一个 3.5mm 的音讯 output 孔，然后另外一边就是我们的电源开关以及监听孔。接收器上面稍稍的有比较复杂一点，但相对起来还是很简单的操作。我们的旋钮短压一下是静音掉那个麦克风，长压任何一个大概一秒钟左右，它就会切换音道模式。我们现在模式是单音道模式，共用同一个音道。虽然我们现在同时用了两支麦，但是我们两个声音会收在同一个音道里面，没有办法分开。如果你是那一种不想要声音个别做调整的人，想要指出的人，这个模式会很适合你。我们现在是安全的音道，比嘎。跟上一个模式一样，我们两只麦的声音是混在一起的，没办法分开。但是它额外多给了你一个减六 dB 的音道，以确保在录音的时候不会有人乱叫爆麦。老板说的。我们现在是独立的音道，我算有自己的音道啦。跟之前的模式不一样，我们两只麦分别存在不同的音道里面。像我现在是左音道，它是右音道。好处是你可以针对不同的音道做个别的调整，如果你是对音质非常要求的人，这个模式很适合你。三种模式根据大家自己的需求而决定你要使用哪一种，那功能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当我们讲功能的同时，常常有些人会问，那距离有多远？它实际最远可以离相机的距离，我可以离到多远？所以
我们就让我们的小妹妹们来测试一下 ，Go Go！ 比个比个，我操！哎，不过他们下班了吧？他们不会先回家吧？哎，这样子不好。不好哦、老板什么时候？真的是有点喘呢、啊。我们已真的快到底了。哎，我们真的是在流汗，不呼啸。最远距离到多远？我其实没有办法测出一个答案，因为我家整个巷子走完了，大概150-160公尺，它都还有声音，而且没有断。嗯，我个人觉得你们一般人出去拍 vlog， 你们不会离你们相机这么远，对吧？价格的部分，7990新台币，便宜吗？超他妈便宜！你们有没有发现现在画质很差？因为我们现在用的是 iPhone 11在拍摄，里面有附一条 TRS 的线，可以直接改成接手机。声音很清楚吧？没有想过 iPhone 可以有这样的收音吧 ？Right？ 但我要讲一下缺点，缺点真他妈的不知道怎么讲，全部都是英文，它的界面是英文，说明书也是英文，除非你是在中国大陆买的猛犸的版本，不然你买的国际版只有英文，只有他妈的英文，英文。然后还有一点缺点就是目前的软体更新只可以用 PC， Mac 不行，只能用 PC。以上我挑不出什么其他缺点啦。那今天的一对二无线麦克风的评测大概到这个地方。如果你们喜欢一对二，喜欢多种音道模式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老样子，任何问题下面留言。然后买了不会用的，什么东西想问的都留言。我是新培，我们下次见。你站着不要动，我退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来实际测量距离可以多远。我现在距离微信大概20公尺远。我继续走哦。他们我声音断掉的时候，麻烦你们打在聊天室里面，然后让我微信知道我声音有没有断掉。然后如果断掉，你就叫我回来。好嘞。如果听不到我的声音的话呢，大家就可以叫我回去了啊。我就来看看一路上我可以退多远。我不停的在退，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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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在退，我还在退，你妈的！我想把你压在床上，看着你不安的眼神。妈的，后面有车，我差点被撞死。拍谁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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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是不是？我中间会隔一辆车，声音可能会断。你是不是在期待我欺负你啊？我轻轻撕开你的衣服，亲吻你的锁骨。你的呼吸声好急啊！是不是在期待我做些什么呢？是谁准你夹住我的腰？我他妈现在距离他至少100公尺，我操！还有声音吗？你们帮我跟微信说，如果我没有声音了，叫他把手举高。跟微信说，如果没有我的声音的话，把手举高。I'm fucking fucking far away. I'm fucking far away.如果听不到我的声音，叫微信把手举高，因为我其实听不到他的声音，我现在距离他他妈超级几百远，我很怕会摔死。还有声音吗？我已经快要进转弯处，转弯处可能会没有声音了，转弯处可能就会没有声音了。我已经看不到微信了，我已经看不到微信了，我已经看不到微信了，已经被挡住了。还有声音啊、哦？真的假的？妈的，跟鸡巴嘞！妈的，还有声音、啊？太扯了，我已经快走到全家了。